也让小两口的互动备受外界关注，虽然多次被爆出分手传言，但双方还是经常会在网上发出彼此的合照，向外界破除分手谣言。日谢欣颖则分享一系列自己近期生活的记录照，并写下无论在哪都是享受着人生啊。贴文内多张与男友的恩爱照瞬间闪瞎大批粉丝，一张照片中可以看到谢欣颖随性抓起头发，王柏杰抓住她的手，将头靠在她的胸前，一直对着镜头灿笑着，空气中弥漫着满满甜蜜氛围。不止这样，两人三日还现身新庄体育馆一起看篮球赛，还故意搭配情侣装，以黑上衣与卡其长裤亮相，让网友看了纷纷直呼这画面实在是超闪。